塔索的亚威龙少女，然后这个就是碧塔索他年轻的画像，然后那幅画就我这样介绍了。这幅画看起来非常的碧塔索也好想念。这个就是碧塔索，他这里打说是1881至1888，然后呢他活了90多岁，他一座2万件，他有非常多的画，他其实因为而且他的画并不是只有画作，他其实还有雕塑或其他。比如说还有诗什么陶瓷他都有做，而且他也是少数名利双收的生前名利双收的画家，不然有可能其实你想得到的画家可能都是死后才有成名的。然后其实他就有做出其他雕塑、陶瓷或是肖像雕塑，就那种东西。然后呢，其实他的原名是非常非常的长的，就是那个连。如果他们中文的话会52个字，而且不包括这个音节号，所以说他就简化成了这简化成巴勃罗·毕卡索。不然如果把他的全名画在他的鞋号画上的画面，就是个非常大的一个，绝对写不下。所以他的简化。比较少的。然后呢，他的艺术虽然跟通常都会分成四个时期，就是他作品分级就分为蓝色、玫瑰、液态还有晚期。然后这幅就是他的蓝色时期的，就是非常的蓝。啊？然后呢，这张他画的蓝色时期，然后这个呢就是玫瑰时期，玫瑰时期就是很浪漫，你看，他这是一个雕。看他后面看着有个像爱心一样的东西，就是他那时候喜欢上了一个女生，很喜欢跟她相处，所以就把她画得非常的红。然后呢，第三个就是他的立体派时期，就是他会把东西打碎，用砸烂，然后再把它重新组合，然后这个就是他晚期的作品，非常的简单，就是用美，就是用粉蜡笔画出来的。然后呢，好，我要介绍这幅画，他就。他在1907年西班牙某个妓院画出来的，然后他那个作品名字亚威龙，就是在那条亚威龙，就是那条妓院上的那条路，那条路叫做亚威龙，然后那个妓院就在那条亚威龙路上，所以他就叫做亚威龙的少女。然后他其实有很多名字，因为刚开始的时候毕卡索称为他跟我的妓院或是亚威龙妓院，就是在亚威龙这条路上的妓院。但是后来呢，有一个诗，某个诗人才把他提名为亚威龙的少女。但其实那个毕卡索一直不喜欢这个名字。然后呢，其实这两个少女的脸上都有这个非，看起来像非洲的那个非洲面具。但是因为那时候毕卡索看到这些雕塑时，对这些造型受了极大的震撼，所以他就觉得把它画了，应该是个不错的选择。然后呢，其实这些画都有粉碎的，一定非常可怕。你看，他没有手，他的分解，然后他的手。他的手掌到他头上啊，那请问，他就是，刚刚那幅画就是立体派时期，他创立立体派时期的第一幅画，那什么是立体派？立体派啊，就是他们就追求碎裂、分解，把东西打碎，重新组合，重新组合，然后形成分离的画面。他们是走一种半抽象的形体。谢谢大家。